大家好，今天分享散文《民工父亲的幸福》，作者李良旭。刚刚搬入新居不久，这天我面朝着宽大的落地玻璃窗，端坐在电脑前专心打字。明媚的阳光像瀑布一样成桶地泼洒进来，温暖、清亮、宁静，心情也沐浴在一片暖融融的气氛中。突然，大门响起一阵很不规则的敲门声。你找谁？我警惕地将门打开一条缝隙。我是住在您这片小区里干活的民工，想请您帮个忙。那个陌生人念念如如地说：什么事啊？你说吧。快到暑假了，我儿子要到城里来看我。他很想知道自己的父亲在城里盖了多少漂亮的房子。房子是盖了许多，可我从不知道城里人住在里面的情况，我很难给孩子描述清楚。要是他来了，我能带他到您家看一看吗？这位民工一口气把话说完后，他望着我，一脸的焦灼和期盼，两眼露出渴求的神情。我恍然大悟，真是一个心细慈爱的父亲啊！我也是一个父亲，在工作中取得了一点成绩，或在报刊上发表了一篇小文章，不也是喜欢在儿子面前表现一番吗？那是一个做父亲的自豪和骄傲呀！想到这儿，我答应了。他激动得连手也不知道放在哪儿好了，脸上现出喜悦的神色。他连忙说道：您真是大好人啊！我问了好几家，有的一句话也不说，随手就将门咣地关上了，有的还怀疑我是坏人，一直看着我走进了工棚。几天后，这位民工父亲果然带着一个小男孩来到我家。小男孩13、14岁，黝黑的皮肤，结实的身体，明亮的双眸。换上吧，我热情地说。父子俩换上了鞋套，像是生怕把木地板踏坏了似的，步子迈得格外轻缓，给人一种拘谨的感觉。我看到一只大手和一只小手紧紧地握在一起。父亲对孩子说：这位叔叔住的这套房子就是爸爸建筑公司盖的，我负责砌墙，眼细心细手细，不能有丝毫的偏差。对了，爸爸也通过了中级工的考试，现在我也是有文凭的建筑工人了。儿子听着，眼里流露出一种自豪和骄傲的神色。我又看到一只小手和一只大手紧紧地握在一起，父亲的腰板似乎挺直了许多。在一旁的我心里也有一种温暖和甜蜜的感觉。一会儿，这对父子就看完了我的新居。退到门边时，这位民工父亲伸出手，重重地握住了我的手，感动地说道：今天是我进城打工以来过得最幸福的一天。我能带孩子到城里人家来看看，感受到了城里人家的温暖，这种幸福我一辈子也忘不了。我看到这位民工父亲的眼里闪着晶莹的泪光。真没想到，在我看来一件简单普通的事，竟让这位民工父亲这么激动。一下子我也感动了，我和这位民工父亲的距离拉近了许多。我差一点把这位民工父亲的幸福弄成了碎片，一种隐痛扎着我的心。父子俩互相搀扶着下楼，那孩子对他父亲说道：爸爸，您真了不起，盖出这么好的房子，城里人住得真舒服。如果我们在城里也能住上这么漂亮的房子就好了。儿子的语气里
有一种羡慕和向往。父亲爱怜地摸了摸孩子的头，说道：“傻孩子，这怎么可能呢？你只要在家里把书念好，帮爷爷奶奶多干点活就行了。”孩子扬起稚气的脸，掷地有声地说道：“怎么不可能？我一定好好读书，将来有出息了，一定要让您和妈妈住上这么好的房子，过着城里人一样的生活。”听了孩子的一番话，这位民工父亲将孩子往怀里搂了搂。我看到这位民工父亲的腰杆努力地挺了挺，顿时，他在我眼里一下子变得高大起来，一个父亲的伟岸和善良。好，刚才分享了散文《民工父亲的幸福》，作者李良旭，感谢收看。